祝你好运年复年，一家大小都团圆，成群结队去拜年，孩儿快乐笑嘻嘻，穿上新鞋换新衣，一对对情人多甜蜜，
声声响不停，赶走心中不如意，一切要从今天起，创造美好新天地。财神来到我家门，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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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财神来到我家门前，喜气洋洋过新年，送你一个压岁钱，祝你好运年复年，一家大小都团圆，成群结队去拜年，孩儿快乐笑嘻嘻，穿上新鞋换新衣，一对对情人多甜蜜，手拉着手儿去看戏，花园漫步谈谈心，哦哦私语定佳期，炮竹声声响不停，赶走心中不如意，一切要从今天起，创造美好新天地，祝你年年从心愿，万事如意，年复年，财神来。我的那个呢？那我先码2分钟字再开始吧。看一下荷包蛋，鸭。面包。播客，那我们今天就开始吧。我先把今天的动作发群里，然后更新了那个参考，我是放在第2节的后面的。这里画的是一个拿着小相机，然后另一边背着包包的一个动作。基础的版型，是一个外套、短裤和衬衫，然后运动鞋。元素的话，我用到的大概是这些，先是小黄鸭、面包这些就是有写的。荷包蛋没有找，荷包蛋应该大家就都看过吧。然后从旅行就是衍生出了一些相机啊，邮票，这个当地小特产嘛。然后出行方式，可以画那个小飞机。然后我们知道，就是出门的话，感觉就飞起来的那些东西都是比较户外的嘛，所以也是找了一些这个飞起来相关的，比如说鸟，还有蒲公英这种。然后这个笔记本就是我们在外边记录见闻。这个东西是我在边上画的一个小物，就是外边的那个旅游景点的那种小车嘛。我主要参考的是它的这个花，还有一个伞棚。其他的就没有写什么，这个是我昨天在小本本上面写的一些东西。那我把动作发群里面。
哦，我的共享刚才好像掉了，重新连一下。嗯，稍等稍等，好像又出 bug 了，我不知道能不能就退出去一下再进来。我把这个关了再试试。好好好，现在是横屏了。我看一下，应该音频这些是没问题的。不课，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吧。好，我这里新建的话，因为我用的预设一直是这个正方形哈，可以看到它这里是 sRGB，所以我就直接从这里去改成4000×4000了。不然我自己那个新建的里边，它好像就不是 RGB 的模式。好，这个参考。我们依照惯例哈，还是先画火柴人。当然，就自己画的时候，其实可以跳过一些这个步骤，我们可以直接从那个衣服的轮廓开始画嘛。哎，好，画一个圆，然后脖子，然后是肩膀。这个我没有找到什么好的参考，所以可能要自己调整一下。然后是腰，然后胯，然后打一下四肢的点，我们去画那个手手。这个手我们就用，和第一节那个右手是一样的，我们用梯形去给它概括出来。这个就握着我们的包包带子然后另一边是一个拿着小相机，以及这个的参考，我是找的遥控器的那个 PV 来着，里面拿着遥控器的动作就和这个一样。我们依旧是拿这个梯形给它把就是握着的这些手指概括一下，然后大拇指往外边。好，我们先画手的话，画完手可以这样去连接一下。比如说，我们有些时候画可能感觉就是手上臂和下臂不一样长。我们先画手的话，就可以很好的去就观察。然后是腿。我这里是稍微画了一下那个轮廓线，我想就看一下就是在哪里比较合适。这个往右下，另外一只腿也是。这个跟着我们的胯走哈，我之前画的那个，它的胯是比较靠下，
比较靠上，我现在画的这个比较靠下，我们膝盖还是跟着这个胯走。我们这里可以把那个相机的框框给它画出来。好，我们直接就在这个火柴人上面画它的体块的线条。我先导一个出来吧。我发现每一次过程，我的火柴人都得去视频里面剪。我先导一个。OK，我们来连接那个体块的轮廓。好，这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哈，可以看到我的手好像就没有在腰上，所以我把腰下来一点。好，然后脖子、腿这些也去连接一下。这个腿，这个角角写回来的依旧是给它一个五边形，然后再加一个三角的脚后跟儿，然后我们去擦掉辅助的火柴人的线。把这个轮廓给它修一下。然后我一般会用一个五边形或者六边形给它，就确定一下我的膝盖的位置。然后是脚踝。就是我们把包包的位置也先给它画上。锁骨也给画一下，以及我们这里因为抬手了，所以你的肩膀也要就稍微平一些。好，我们检查一下。大家如果有找到参考照片的话，拿不准就可以看一下那个参考上边的角度。
啊，这里我把我的体积的那个线给画一下，方便等一下我的衣服穿的，就是好画一些。我等一下这边就可以画衣服的侧面。好，看起来还行。那我们就进入下一个部分啊，我们心电图层，然后把之前的不透明度拉低，我们来画脸。好，放大，找一个位置，就先画一个我们熟悉的脸啊，记得把笔刷调低一点，不然等一下脸都糊成一坨了。好，我们先画一个侧脸，这个位置或者准确之类的不重要哈，等一下我们画了脸才好调。我们先画一个自己印象中的侧脸，打一下十字架也可以定位一下，然后依旧是画我们的那个两个弯弯，我们的上眼皮，注意一下中间的这个五眼，然后在下边画我们的那个眼珠。如果你的脸还要侧一些的话，这一条线记得它可能会更窄，更往下走。我这里不是特别侧。好，顺着这个眼睛，我们画出眉毛、鼻子、嘴巴。可以看到现在我们脸画出来了之后，就可以看到它的脸蛋在哪儿了。我们给它调整一下。以及为什么要先画一个就不太对的脸呢？我个人是因为如果我先画脸的话，我的五官会乱飞，所以我会先画一个大概的位置给它就是定位一下，不然我画的东西可能画出来是个超级大的大饼脸。好，这里我们就擦擦改改。一直缩小一下，可以看到我们的脸超级小，给它放大一点。这个圆圈明显是不够我们的那个头发顶哈，我们等一下还是用这里的一个长度，然后对上去，大概在这个位置画我们的发旋。这里画一下脖子，给它接上我们下边的身体。好，我们心电图层去画头发，这里还是先画发片的走向，就熟悉了之后可以直接画头发和发丝。我们跟着这个发旋，给它把我们的头发衍生出来。这里还是一个很经典的那个发型哈。
在最上边可以弄一个螳螂窝。如果你不想弄螳螂窝的话，可以给它画矮一点。只是说螳螂窝它可能就是比较好调整，而且也不用画后脑勺的一些发片。有时候自己这样画的话，你可能还要把后脑勺的这些发片给它画出来，而且这个不太好调整。我们还是一个经典的这个东西。其实我最开始我是准备画短发的，然后发现还是有点头发，给它飘在边上比较好看。我们还是画一个双马尾吧。好，把这一些没有连上的用线条给它连上。好，今天我们的风向是一个朝右边的，我们可以把上面的头发也给画一点朝右边飘的发丝。这里我就直接在上面扎了哈，我就直接细画这个发片，然后这些发丝的走向也给它画一下。这种交叉起来不好看了，我们就擦掉，重新给它上一个新的线条。好，OK。那我们就去画一下今天的基础版型，依旧是心电图层，然后把这些透明度拉低。我们换一个明显一点的颜色，我这里调到了一个更深一点的蓝色。这里的话，我是准备画那个参考我放在那个文档里面了，大概就是一个长的衬衫。我拿上小笔了，稍等。这里我先画外套吧，衬衫等一下我们就只用画中间的这一点了。然后是一个有一点像校服的那种运动服。
我们跟着这个身体往下。然后是它的一个衣服角，衣服角的话，这个边上一般会有一个小鼓起，因为它是缝在下边的这块布里面的。然后是上面的一个袖子，袖子的话，我一般是，比如说这种举起来的手哈，我一般就画在它的边上画一个圈，啊，这里可以稍微的有一点点小轮廓，有一点点圆的小轮廓，然后在它的边上画横折，有没有发现就是一个小小袖子，然后在它的下边画它的一个缝线，然后是鼓起来的这些衣服布料。好，我们把它加上去。肩膀的缝线也要注意一下。然后上面可以画你的衬衫的袖子。好，另一边也是如法炮制。然后它中间这个圈是怎么形状的话，看你就是手具体的那个透视哈，你的手臂。比如说我的这里它是比较的靠着身体的。好，我们来看一下它下边这个角，这个衣服角，给它调整一下。因为我们画了那个就袖子之后，我们可以跟着它的线条看一下，就我们的衣服角在哪儿会更和谐。然后是衬衫的那个衬衫的衣服角，大概在这个位置。我之前找的时候也是想画个衬衫，但感觉画短了就不好看，所以也是去找了一下参考。然后是短裤，我们先画那个长长的，有一点圆柱的感觉。短裤的话，我一般如果没有衣服的时候，我一般是画一个腰上的这个就裤腰嘛，然后画它的那个裆部的缝线，它的一个拉链的地方，然后画这个裆部。一般就是有一两条到裆部的，然后下边的话就是散开啊，然后这里它因为我们脚撇过来了，所以会往内收一点，有一个拉扯的线条。好，我们把这里擦掉，换上我们的衬衣。以及画了之后，其实会发现腿比较短，等一下我们再调整。我们先加上别的东西。最开始说过，就是我们从旅行
说户外风风是比较自由的嘛，感觉就是到处乱吹，也是和我们旅行是差不多的。我们可以画一个那个围巾，它飘起来就是有一种旅行者的感觉嘛，所以我这里会画一个围巾。我以前画男装的时候，我就我不知道画什么，就画一个围巾挡挡，里边就穿那个什么衬衫，那个毛线背心，画出来其实还行。我们围巾这里也要注意它的厚度，就在我们的衣服的上边，然后再往上。我们画一下飘起来的那个围巾角。啊，这里我就不给它折过来了，我们就画它的正面吧。可以看到这个和画长蝴蝶结是一样的，就是给它整个飘起来，然后在它有一点折的地方画一个褶皱，将它们上下相连。然后是围巾的角角，然后围巾的另一个地方，我们可以划拉一下，它从哪里过来比较好看。好，我们把遮住的地方擦掉一下。啊，然后围巾也是跟着它的一个线条走向，给它画出褶皱。然后是袜子和运动鞋。运动鞋的话，我一般是先画挡板，我会先找到那个脚踝往下一溜溜画它的挡板，然后画蝴蝶结、鞋带，然后前面画鞋头。鞋头我一般就是画一个半圆，然后前面有一丢丢小梯形，啊，有一点方。好，然后也是用那个袖肘方法，把它在脚踝的这里给画出来，然后去连接鞋头。啊，这里画面有点不够了，我先缩小一下。啊，然后是中间这一块，挡板边上它是被两边压着的嘛，然后把它们的线给画出来。然后是鞋底，
另一边我们来画侧面的，我也是先画挡板，这里注意它已经是一个侧面了。我们遵循近大远小，给它画一下。底部依旧是我们的这里凹进去。然后运动鞋它的这里可以凹一下，因为大家看那个现在很多运动鞋，它就是下面的鞋底是有一点凸的，有点凸出来。哇，谢谢宝宝，谁在偷偷的点赞，我狠狠的亲死你！好，我们缩小看一下这个鞋有没有太大了或者太小了。好，调整一下。这里我想把这个腿这里我可以加腿环嘛，所以我把那个它的腿给弄出来。这里就不选我们的头发了，把腿给延长一丢丢。好，我们基础的一个版型我看一下，就是这些了。然后我们去加小物，我先把这些标注给测一下。好，首先我们看衣服，我先把这个透明度拉低，然后信件图层依旧是拿一个比这个蓝色更显眼的偏紫色的颜色，我们去加一下小物。好，首先是我们手上拿的这个小拍立得，这个不是拍立得，一个小相机。好，我们就是可能会看到一些很可爱的相机套嘛，大家有看到过吗？就它的小相机的外边有一个很可爱的毛绒套，我这里准备给它画成小鸭子的。这是我们第一节课说的，直接变成它的样子。然后我们等一下去找那个参考，把它上面这些灯啊什么的给它画一下。好，我们来画这个小鸭子相机。这里我就先从它的相机套开始画，这毛绒往里边。然后是一个小脑袋，嘴巴、眼睛。好，这里我们就画那个它的小翅膀。如果是其他那种四足的动物，这里可以画脚脚，然后下面画另外两只脚脚。这个我等一下会移一下，有一点挡脸了。然后是相机的镜头，它中间好像会更黑，然后上面有按钮，上面是一些灯啊什么的。这里可以看一下参考上面它的灯是什么形状。这里我就先随便画一下。
然后是按在上边的手，然后手指，我们跟着这个按在上面的手慢慢的画下来。这里画我们那个手背上的凸起。我看一下我自己的手啊。好的哦，这个手指是往上的，确实好看多了。然后另一边我们的大拇指直接伸过去就好了，直接挡住了。给它缩小一点，感觉比我们的脸大好多，给它缩小一点。好，这里有些看不清楚的地方，我们也可以就是稍微勾一下边。然后这个有一点那个校服运动服的，我们给它画一个白色的那种白色的2根杠，可以给它稍微画一下。然后，这种相机它一般会有一个挂在手上嘛，我们给它挂在这个小鸭的头上吧，然后挂绳给它往下，我们就顺着风向往右边飘。这里也可以画那种珠子的链子，有一些也是挂的这种很可爱的小手链一样的。包括这里这个小鸭子也是可以带小装饰的。好，我们继续看。也是想到了一个东西哈，就是如果我们要画光环，可以看到这是个荷包蛋，它这里是黄的，它是不是就是我们的小黄鸭？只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小黄鸭，一般我怎么画，就是先画一个圆，下边不要封死，然后顺着它的下面画一个椭圆，这里可以画尖一点，画它的屁屁，然后它的这个部位我们用来画翅膀，然后是圆圆的嘴巴，2个眼睛。然后它的边边上是白的，我们要给它把这个白的这一圈，它是一个环嘛，我们给它做成一个什么呢？它白的，而且可以围成一个圈，我感觉就牛奶液体它直接围成一个环，我们把这个小黄鸭装进去，就是一个小天使环了，一个比较那个荷包蛋的小天使环。我看一下画面够不够。好，OK，我们给它把这个小天使环画上去。因为它是在脑袋上面的比较显眼，所以我们可以给这个小黄鸭多做一些就是小装饰，给它穿点衣服。因为是液体，我们可以滴一点小水珠下来。好，这里我们也穿一个围巾吧，画一个小帽子。
好，我们看一下头上可以加什么。首先加最简单的发卡，直接一个波点，黄色波点发卡，有一丢丢像奶酪。然后是昨天作业课的时候讲到的，把一个普通的东西装到一个包装袋里面，就会有更多的细节。比如说我们有一个小荷包蛋，现在就是很普通，但是我们给它装在一个包装袋里面。包装袋它的外边有一些贴纸嘛。好，荷包蛋是装在里边的，然后边上有一个小黄鸭的贴纸，上面是一些写的东西。好，我们给它挂在头上，是不是就比荷包蛋要多一些东西了呢？我移一下位置。以及我们这个头饰放上去之后，可以看到头发被挡了一些，所以我们可以改一下这个头发丝的位置。我们就在这个小物这一层改一下。好，我们往头顶看，可以给它画一个小贝雷帽，就和我们的小鸭子是同款嘛。我们都应该很多人都看过那个，就是荷包蛋的贝雷帽嘛。我们可以画一个荷包蛋的贝雷帽，但是我发现就把这个直接画上去，好像有一点冬装的感觉，所以我把它就想了一个相近的东西。首先，它是一个毛绒球，然后它可以是那个蒲公英。然后蒲公英我们知道它也可以飞嘛，而且它就是也是比较关联自由，它可以飞得很远。我们这里可以给它画成一个小蒲公英，然后画蒲公英的一些花花和叶子，给它装饰一下。这里也可以找一下这个植物的具体的样子哈，我这里就随便画了。好，然后我们可以用这个飞的给它串在我们的，比如说这里打一个蝴蝶结嘛，我们下边是不是有一些可以比较长的蝴蝶结尾？我们把这个东西给它装饰在上边，一些小降落伞。好，然后我们再往下，这个东西比较像降落伞嘛，我们可以用一个小黄鸭给它拿着飘下来，这样我们头发边上的东西也是有了。就之前有宝宝问，不用小物怎么加信息量，我们可以画一点小东西去互动。这个的话，它不是身上的东西，但是可以让你的画面比较的丰富。好，其他地方也可以稍微飘一溜溜。
好，我们继续往下。我这里还可以给它绑个蝴蝶结，有一点那种，就是忘记那种叫什么了，就是一个蝴蝶结，然后上面绑了一些蓬松的头发下来，一个无脑小装饰，给它加上，以及我的发旋好像有点歪耶，给它推回去一点。好，我们往下可以看到，我们中间这里是不是插点东西啊？我们一般来说就是感觉这里应该打个长领带，我们可以打一个比较活泼一点的。这里的话，我是想到了以前搜那个宠物小围巾的时候，它有一个就是前面是花纹，然后后边是那种斜线的感觉特别的可爱。我们可以画一个长的方方的，也是用这种图案去给它装饰一下。它这种方的就比较的活泼。后边用斜线，前边就是一些小图案。这里的话，我用的是飞机的平铺图，以及我飞机的平铺图是随便画的哈，大概是长这么一个样子。我们给它平铺在上边。飞机的平铺图的参考我也放在文档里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可以看到我们的外套跟着这个的话有点歪了，我们可以考虑就是调一下领带，或者把外套的线条给它改一下。我们朝里边一点，然后另一边朝外面一点。好，然后我们把衬衫的扣子也画一下。这里褶皱我就跟着这个风向走了。好，然后我们去装饰一下这个围巾。围巾的话，大家有没有看到过？就是围巾上面有很多很多图画的那种小围巾，有一点油画感的。这里的话，我是准备把邮票给贴上去，然后边上画一些有一点像小报纸、小明信片的感觉。我们画一下邮票。感觉看不清了的话，我们就把前面的不透明度再降低一些。好，一些带文字的小明信片。然后，我是觉得这个，这个长条，我们的吐司也是长条的，我们的吐司也是长条的。如果它一直延长，它是不是也可以当我们的围巾呢？所以我是准备等一下把
上边这里画深一点，让它有一点吐丝的感觉啊。然后这个有一点像小房子嘛，有点像小房子所以我准备在围巾上面这里开一个门，好，里面可以有小鸭子出来。边上的话，我们可以画它的窗户然后对联也可以画一下，虽然可能并不是对联。上边一个门牌，可以写一点数字。好，这样我们的围巾也是装饰非常的多了。我们再往下可以看到我们的包包有一点看不清了，我们来把包画一下。好，这里的话我就准备直接用这里说的一个小面包房子，我们画一个上边圆圆的，下边方方的吐司切片，然后把它边上的看不到的地方连接起来。好，然后我们画一个门，可以看到上边有点像那种小阁楼，我们就把上边画成小阁楼的窗户。好，我们知道边边，吐司的话，它边边是颜色不一样的嘛，我们就拿这个给它勾一下。好，往下也是一个无脑小吊坠，我们这里可以，吊一个想到的小物，这里我就直接吊个小黄鸭了。下面可以打一个蝴蝶结，让它更长一些。好，然后是外套，我们把这个手给画一下。手的话，这种握紧的，我一般是先把手背的线给画出来然后画那个凸起，手指根部的凸起。边上横折，它是这样握回来的，然后跟着画，注意一下中指要长一些，然后后边的慢慢的短一点，然后把手背给调整一下。我去，越画越抽象。先随便画一个吧，等画线稿了自己去猜吧。
我先随便画一个，我们先把后边的给画完。这里是有一个衬衫的袖口，然后是运动服。好，这些看不到的线条，我们就给它稍微的勾一下。这边是围巾。外套的话，我们一般就从口袋开始下手。口袋这里我是想加入一个小物，我们有看到一些就是画上的东西啊，就是比如说它有个草坪，然后有蝴蝶飞出来啊，这里我准备画一个记事本，然后里边是我们看到的一些景色，这里是破开的一个纸张啊，比如说里面是大海，里边有鸟飞出来。我们边上可以配一支笔，可以卡在那个口袋上边。好，这里我们就两个东西都卡在口袋上面。先是笔，然后记事本。这里我把衣服给画长一点吧，不然有点遮住了。鸟的话，我想想，鸟我一般是就是我们小时候画海鸥，不是画两个翅膀，然后给它画一根线嘛。我的逻辑也跟这个差不多，就是画两个翅膀，然后把它的头安上去，安在翅膀中间，然后画一个尾巴啊，就比较的粗糙。然后我们慢慢的把这个鸟放大，啊，就细致一点的同学也可以把这个翅膀给改一下。好，我们就用这个小鸟填充这些空白的地方。然后我们看一下另一边的口袋，另一边的口袋的上边，我们就可以画那个荷包蛋。啊，我们画简笔画的时候，荷包蛋它边上有一个锅嘛，有一些 emoji 也是有一个锅。啊，我们可以给它画在上边，先画一个荷包蛋，然后它的锅一个小锅巴，我们煎的时候会冒热气，所以边上也可以给它冒一点。如果你的
这个地方有空隙的话，是可以画一个小口袋的，可以画一个小口袋，就是那种胸前的小口袋。我这里好像已经挡完了，也可以画一个小口袋的它的一个袋子下来。衣服的边缘，因为我们现在运动服很多是拉链嘛，可以给它画一点这种小小的齿轮的边边，然后是一个拉链的扣子。这里我们也直接画成那个小奶酪吧，正好是三角形的。再往下是我们的一个短裤。短裤的话，我一般会给它中间开一个叉，就是一个挺无脑的小细节。然后我们的短裤可以有包包嘛，我们可以在边上有一个吐司包包。然后中间有什么装饰可以看着来，可以画一个扣子，比较长就这样给它画2个扣子。它的下边可以再来一层，可以把它画成有花边的，然后它的上边可以有那个白色的带子。我们把褶皱补充一下。好，再往下可以来个腿环嘛。腿环的边上，这里我想的是直接画一个长长的大鹅，长长的大鸭子。大家可能也看到过这种玩偶，因为它们的脚可以伸得很长，哎，感觉和蝴蝶结是一个作用的。这里我们可以挂一个。然后这个带子我们来想一下，长条它可以是什么？如果它是蓝色，是不是有一点像海平面？所以我们在上面给它画一个小船，画一个小纸船。小纸船正好也是白色的，和我们的蛋清是一个颜色。好，然后往下嘛，我们可以来一个边边可以是那种水花边边。这里等一下我们就画成蓝色的。然后水面上可以有一串小黄鸭。这边的水可以滴下来。这里我们可以把人体给勾一下，这样的话，我们等一下就可以把看不清的草稿直接关掉了。好，记得我们的袜子要包住腿。
这个袜子的话，我们就在边上画蒲公英的小绣花吧。蒲公英和它的花正好也是，又有白又有黄的。我们再往下，大家就是现在应该会看到一些比较可爱的小鞋子，它们就是鞋带那些会挂一点小装饰，我们也可以挂一点，比如说挂一个小绒球啊之类的啊，然后它可能有小翅膀啊，这里放在前面我感觉有点挡，所以我给它画在后边。然后我找的那个参考，它的花纹好像前面是，就这个挡板，它这里是往前面延伸的。我去看一下。好，文档，它是跟着这个挡板这里往外，然后给它包回来。下边的话就是那个鞋边上的一些纹路，然后上边有一点那个孔。侧边的话有一些鞋子，它这里会有印花，我们可以稍微画一点。我这里就随便画一点小花边。诶，怎么共享又暂停了？哦，好好，现在好了。啊，这里我们也迅速的给它勾一下边，这样等一下我们看的时候就比较的清晰，直接把那个草稿给关掉就行。啊，这样我们的鞋子也有了一点小装饰，以及它的上边的这个挡板有一些它会有一个小标签，我们也可以给它画一下。好，我再来看看有没有遗漏的。这边比较空，我是给它加了一个蝴蝶结，把这一块给它丰富一下。然后这一节的话，我是准备不画那种小背景，我准备在边上画小物，给它围一圈。我先把边上的这些挪一下。这个小物的话，就可以放我们之前想的一些没有用上的小物。可以看一下移出来了之后，我们的边缘，比如说这里是有一丢丢没东西的，我们给它把发丝加一点。小屋飞走了，小屋小屋已经在身上了，让它自由吧，让它免费。
好，我们可以先打几个圈圈，确定我们画在哪里。然后中间这些连接的话，我们画那个小小星星、小花花就行，或者说你的小物可能就像这个，嗯、就像这个煎蛋锅，它可以飘出一点这个气，把这个蒸汽嘛，我们也可以拿这个衍生出来的东西给它连接一下。好，我们就大概在这个地方给它画一点小物。这里我把它放在另一个图层，透明度拉低一点。好，我们想一下可以画什么。首先是我最开始就有想到的一个吐司，我们先画一个吐司，然后有没有感觉它方方的，有一点像行李箱？好，我们可以直接给它加几个轮子，然后加把手，它就可以免费了。再见了，妈妈，今晚要远航。然后上边可以画一个小黄鸭，小黄鸭要说走就走的旅行。下边的行李箱还可以吃，给它坐在上边啊，可以给它戴一个围巾，它可能抵达目的地会有点冷，给它保暖一下。边上的话也可以画成一个门，或者说其他的东西。哦，这样画成门的话，有一点像他的家耶，这是他的小房车。好，我们下一个啊，谢谢宝宝夸夸，你也可以的。然后是一个呃旅游景点的一个小推车，这个的参考我是放在了文档里面的，大概就是参考了它的一个小雨棚。我们先画出这个小雨棚，一个拱拱的。我们顺着这个雨棚去把它的那个小方形给画出来。它大概是一个方形的小摊位。我们给它画成格子的一个雨棚，然后边上可能有一点柱子，然后前面是它的柜台。边上的话，我先把这个结构调整一下。边上我没想到什么好的，总之就是给它画个帘子挡一下，这种飞起来的帘子。里边可以画一点小冰淇淋啊，然后小鸭鸭店员，这里可以有一个收银或者说一个小牌子吧。好，然后也是参考上面看到的，它的雨棚边上有很多花，我们正好可以装饰一下，就像三角梅那种覆盖在你的房顶上。啊，然后这个柜台可以写一些你要卖的东西，你的招牌，的东西。
我们给它调整一下，位置，然后我们可能来的这里，它可能有条路嘛，我们给它画一个有一点像石板一样的东西，这样我们可以拿这个连接下一个小物。下一个的话是我想的一个拍立得。我们这个吐司的切块，它其实有一点点像拍立得的那个轮廓啊。我先去看一下拍立得的那个参考，有点记不住长什么样子了。我先看一下屏幕还在不在？好好，还在的。拍立得它也是有一点方方的，然后有一个镜头，然后上边是它的一些灯，哦，边上这里好像是它的一些，呃，这个可能是一个把手还是什么吧，反正看没有什么功能键。边上可能有个袋子啊，依旧是和我们的这个相机套一样，直接给它放进去可以。我们吐司的中间给它放一个拍立得，好，然后把上面这些灯的位置给它画一下。这个可以找找参考，看一下它的灯在哪个位置。然后上边可以给它留一点空位，因为我们拍立得好像是从上边出相片的，你可以出一张相片，这样看起来是有在动的。然后它的按钮好像也在这哪个地方。好，以及我们之前想的就是吐司上面有荷包蛋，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个镜头给它画成黄的，然后这里画成白的，它也是一个很抽象的荷包蛋，就这样映衬。边上我们给它画一个包包袋子。两边往上，然后感觉它袋子可能是比较长的，我们给它画长一点。调整一下位置。这个上边的话，我们就画一个昨天想的小丫丫拿着树叶的雨伞吧。然后它的颈部如果画不好的话，可以画一个弧度直接挡一下。哎，我突然在想，这个拿着公文包有没有一点像那个猫和老鼠里面，好像有一个提着行李箱的小鸭子，它直接去投奔杰瑞的那个鸭子。好，这个我们可以走水路哈，我们走水路，给它画一点水波纹。啊，它既然有水的话，我们上边可能会有那个小露珠嘛，或者说下雨也是可以的。然后画一点水草。这里也可以画雨，但是我没有去想这个画在哪里，就这样。
好，然后我们把中间用花花闪光星星给它连接起来。我们也可以用泡泡，因为我们在户外那种七彩的泡泡还是比较也是可以飞的嘛，也是飘飘的，很可爱。猫和老鼠持续上分，确实。也就是看一下有没有遗漏哈，看看。看起来就是想的差不多就是这些了，然后后面是加了一个，看到那个参考上面，它好像是一个连帽衫，然后它有个绳子掉下来，然后也是加了一个绳子，其他后面好像没加什么东西。好，那我们就整理一下草稿，我们等一下去上色了。这里我还是把身体给导出来一下。好，这里我就开始擦一下。这个身体应该是可以直接隐藏了。我们前面就画的这些，我们画的时候已经给它全勾完了，这个可以隐藏掉。然后这个小屋下面的头发可以擦一下。这个我也先导一个过程出来。好，大家稍等哈，可以先去，宝宝们可以先处理后面的了，我先把过程给导一下。这个隐藏。哇，小美嘟嘟夸夸队持续上分。好，全给导出去了，那我就直接把这个删掉了。好，把挡住的小屋挡住的这些地方擦一下。这个我们没有勾到的褶皱，还是给它稍微的留一点点。勾过的我们就直接把下边垫的东西擦掉。好，整理的差不多了。这里我们也有一个办法，就是
比如说你的下边有白底啊之类的什么，可能我们画的时候直接直接拿白色给它擦掉了啊，这样的情况，我们可以在这里新建一个图层，然后把这个图层模式改成饱和度，给它放一个灰色，这个应该黑白灰都是可以的。这样的话，我们也得到了一个这样黑黑的线稿黑黑的草稿。然后我们怎么调它的透明度呢？我是用了一个笨办法，就是在新图层上面填充一个白色，然后调这个的不透明度。这个的话有一个问题是我们只能用正片叠底去给它上颜色。这样的话，我们可能就是说这一层上了一个颜色，但我感觉想要在另一层我再用正片叠底的话，我们整个就叠上去了，只能在一个图层上面上颜色。这个的话比较适用的就是我们前面没有擦掉这些线，我们是拿那个白色去给它擦掉的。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我们可以用这个方法。这里它还有一个好处就是我们可以调一下，直接调这些的不透明度，我们草稿上面的可以动态的去调。好，那我们就用这个方法给它配一下色吧。配色的参考我也是放在了文档里。具体的一个感觉呢，就是少那种黄的、蓝的感觉，小黄鸭和蓝天的感觉。好，那我们就先上一个肤色吧，依旧是一个橙色，淡橙色的起手。然后我们可以先把，就是我们知道的这个东西，它本身就试了颜色，比如说小黄鸭，我们把这个小黄鸭全给它涂上黄色。这个是一个小奶酪，也涂上黄色。这里这个相机，我希望它是中间是黄的，我们就用一个白色的小鸭吧，因为我感觉这样更像一个小荷包蛋。好，这里荷包蛋的蛋黄，下边的小黄鸭。然后是蒲公英的花也是黄色的。好，我们来上吐司的颜色，吐司是一个淡淡的橙棕色。然后它的内部是有一丢丢，就深一点的米黄，我个人感觉是。好，查询一下还有哪里有吐司。没有找到，我们继续下一个颜色。下一个的话是蓝色，蓝色的话我就直接上在外套上面，因为感觉这样比较青春，比较有户外的感觉。其实找了参考，感觉只要是比较偏蓝的，都挺有旅行的感觉的。
它的白条纹画一下。这边的蒸汽也是白色的。里边的话，我是想了一个黄色或者绿色。我们可以就是一个一个的试，我当时试了绿色和黄色，可以看到绿色的话，它的下边就是用棕色感觉好一点，然后再试一下黄色。黄色的话，我们就不能太黄了，啊，就是给我们的小黄鸭还是让小黄鸭变成焦点。然后看一下下边，也可以用棕色，我们用稍微灰一点的棕色吧。等一下，慢慢改。然后我们中间的这个最显眼的点是准备用比较明显的黄色去给它弄出来。啊，这里一个黄，然后后面可以用藏蓝。啊，这个算藏蓝嘛，反正比较深的一个蓝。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条纹，用白色还是偏黄一些的。哦，我想起来了，围巾也是要想成的吐司嘛。我们把它的顶部给涂一下。好，现在就变成了一个长条小吐司。现在颜色有一点淡，等一下我会调深一点。用这个方法的话，我们把下面的这个草稿给它组起来哈，然后再开关，比较的好实时的看我们的一个配色情况。其他的小黄鸭也有一点颜色比较淡，给它画成黄一点的。直接把鱼子调低一点哈，不然我们刚才配好的颜色可能会被影响到。有些时候都快画完了，才发现我的另一个颜色变色了。这里我们就不折这一下吧，把这个棕色往上，不然的话它好像有点和这个黄色有点接近。然后我们用刚才选中的这个深的蓝色，把绳子给画一下，然后这个拉链的边边给它画一下白色。然后这个锅嘛，我们也是给它画一个偏蓝一点的黑色吧。然后是我们的笔记本和笔记本的边边，我们可以换一种颜色。好，然后是它破开的一个景色。这里可以画那个
这里画一个海平面，一个太阳，然后里边是飞出来的一些鸟。这里我们就用已经有的颜色，比如说黄色，有些鸟的嘴巴是黄色嘛，我们把黄色给它涂上去。啊，然后这边的一个棕色，有一些鸟的那个羽毛的边边，它是一个棕的，我们给它画一下。到时候我把这个翅膀给改一下，还是朝后边比较好上色。到时候画成朝后边的这个翅膀。好，我们再往下看，蓝色的话，我们之前说的水的一些地方可以给它画一下了。上面的这个我们就用深一点的蓝。然后可以加一点绿色进去。我们的这个蒲公英的叶子，绿色也是比较户外的一个颜色。小黄鸭的嘴，我们也拿棕色给它画一下。还有它的角角。我们的窗户也用蓝色的，这边的面包就不用，我们就把围巾这个稍微画一丢丢蓝色，然后用一点点深色把它的那个家门口的东西给画一下。这边的明信片它是两边画了一个小蝴蝶结，给它放在上边。然后这边的邮票的话，大家就喜欢什么景色可以画上去。可以看到现在的颜色还是挺合理的。我们继续。头发颜色的话，我们选一个棕色吧。这种小白鸭子的脚可以画成黄的。
以为是白毛，白毛也挺好看的。帽子我是选了一个绿色，以及绿色的话，我们是可以把它想成一个那个草坪的。草坪上面的话，我们经常看到一个参考，就是草坪上面有一个爱心的小水坑，我们也可以就给它加上去。如果把它想成草坪的话，上面可以加一些想到的小东西。眼睛就蓝色吧，有一点蓝天白云的感觉和它的高光。扣子我们也可以用别的一个形式，我们可以用那个，我这里新建图层了哈，这种腰改形状的，我会新建一个图层，用自动描线去给它画出来，给它画一个小白花，有一点像荷包蛋的小白花。还有我们再往下，鞋子我就画一个黄的吧。看一下这边的水滴，给它画上颜色。鞋底用个棕色吧，棕色耐脏。然后我们就检查一下什么地方没有画到，给它填上，就是这个部位，比如说你可以这里画一个这个深色，因为它的上边好像没有什么太深的颜色，或者说我们在这里给它打上深色。这个小丫丫的围巾，给它打一个藏青色的围巾，还挺有小氛围感的。啊，这里画到后面的话，我个人就是配色的时候，就是一个有一点交错的感觉吧，就是某一个地方啊，比如说这里我有深色，然后我的下面也要有一点啊。如果这里我还有东西没有配完的话，我也拿这个地方比较少的那个颜色给它稍微配一下。就像写字一样横横竖竖。把这里擦掉的线条我给它画一下，免得勾线的时候不知道是什么。
里边我还是画一点点绿色吧，我看起来和边上不一样一点。哎，以及我在想，可以画在外面耶。如果我在外边画一个树枝呢，是不是有一点这个树枝是前景在外边，然后里边是那个背景的感觉？这样我们就不用在里面去画了。哦，然后上边的小口袋，那我们都知道，我现在的外套喜欢搞那种小袋子，给它画一个白色的。这个围巾的边上我是想了一个小花边，以及这个小花边怎么来的，是因为我准备在这里画小徽章，然后发现线没有擦掉，没有擦掉的线还挺可爱的，给它画一点。然后是明信片，这里我就随便画一下。好，我们把小物的颜色也给上一下，边上边看一下周围有没有上到的，就身体上的颜色。小棚子我是和参考图一样画的蓝白，边上画一个浅蓝色的帘子。这个冰淇淋我们可以就随便画一点，就是某一些口味的颜色。它前面的这个台子可以画一点颜色，然后有一些白色的条纹啊、花纹之类的。前面这个如果是一个收银台的话，应该是比较黑色的。好，在阳光下的话，叶子是比较偏黄的，然后是一些小花。
好，水泡的话，我一般就是画一下它中间这个位置，把它的左上角的那个圆圈的高光给留出来。要画七彩泡泡的话，我一般就是把中间这个画成七彩的。这个镜头的中间一般是黑的，然后它的一些灯啊、其他什么的，我看看那个别人的照片，应该都是比较黑的。袋子可以就白色，等一下我们给它画一点小装饰在这个包包袋子上吧。我们到最上层可以给这个画一点黄色的扣子，这个也是比较简单的一个小装饰。然后上面可以画一个小小锅铲，就我们想那个这个平底锅的时候，就是边上可能有小锅铲嘛，这个是可以给它加上去的。我们可以黄油烤吐司，这种包包袋子的话，也可以挂那个小蝴蝶结。然后围巾的边边，我们可以给它做一个那个吐司外边那个颜色的边边。好，我们看一下这个颜色要不要调整。这个裤子上边它不是开叉嘛，这里其实也是可以画扣子的，在另一边画吧。感觉聊胜于无了，聊胜于无。感觉裤子的中间有点少了一个东西，我们拿这个褶皱给它画上去。看起来是没有就漏掉的东西了。那宝宝们今天有什么问题吗？现在可以就是打在互动区了。好，我就一边检查一边改一下这个哈。宝宝们有问题可以先问一下。
好，那我们就等到31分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结束直播啦。后续有什么问题的话，也可以小窗我。这个衣服的边缘我们也可以画成花边的，比这个直的要多一丢丢细节。可以直接 QQ 私信问吗？可以的，可以的。我有空的时候就会回的。怎么做到这么快的倍数一样？可能因为我就提前画了那个小草稿的吧。我自己画的话，就还是会想更多的东西。我切屏给大家看一下我的那个小草稿吧，就思路都是和这个一样的。这个，但自己画的时候就不用讲究那些什么先后了，我直接就在那个人体没画好的时候就把衣服给穿好了，直接画的那个衣服轮廓。这个是边上画的一些，就是想到的一些小东西。好，然后文档里面的可以看一下，文档里面的可以看一下，这个是一个配色，包括我想的那个藏蓝也是看到这个画面上有，然后也不违和，所以加上去了。今天用到的东西也是一个元素的其他形态，还有一个相同点，还有就是元素的边上有什么。大家也可以就是在纸上自己画一下，就我们看屏幕看久了眼睛不舒服嘛，可以在纸上画一下，放松一下眼睛。也是用到了一个光环的一些想法，这个还没有整理，也是可以看一下。是的，还是蛮多东西的，这次讲的。都是比较干货的，还有我的，就是我们有些时候脑子转不过来嘛，可能就是心情不太好的时候，不太想东西，就可以用里面的一些笨办法这个就是笨办法，直接搜那个元素边上有什么就画什么，就不用你再去想这个元素的边上有什么了。加油加油，宝宝！下一次的话，我应该也会想更多的东西了。好，那我们就结束直播喽。大家辛苦了，拜拜拜拜。